玩具大联盟。Hello， 小朋友们，今天我们一起来玩小猪佩奇的迷你厨房玩具。佩奇，妈妈待会儿要去超市买菜，你能帮妈妈清洗一下这个新买的冰箱吗？好的，妈妈，在你回来之前，我一定把冰箱清洗得干干净净的。佩奇真乖，那妈妈去买菜了。我们让佩奇开始清洗冰箱吧。冰箱一共有3层，佩奇从底部开始认真地清洗了一遍又一遍。而猪妈妈呢，也挑了好多商品，正在结账呢。结完账，猪妈妈开着小汽车拉了一车食物回家。猪妈妈今天买的东西可真多呀，满满的一车都装不完呢。待会儿猪妈妈还要回超市去拉第2车。放下东西后，猪妈妈来到了厨房。妈妈，你看，我已经把冰箱清洗干净了。猪妈妈看了看冰箱，发现冰箱果然很干净呢。我们让猪妈妈和佩奇一起把食物都放进冰箱里吧。多出了2瓶饮料，右边这瓶葡萄汁就给佩奇喝好啦。另外1瓶草莓汁给我们猪妈妈喝。还有1块大西瓜呢，佩奇，快来吃大西瓜吧！猪妈妈也来吃大西瓜。